你想开吧，欢迎收看你想开吧，好兴奋哦，上次波位的房间我们在哪里？波位我们在义大皇家酒店Yeah! 夏天就是要去高雄。今天呢，我要拍一个特别企划，我们要来开其中里面的三个亲子房。大家如果想要来住的话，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影片。出发 ，Go！这个壁画其实蛮用心的。恐龙玩具。哇，这什么？恐龙玩具。小朋友一进来就被玩具吸引。哇！哎，这恐龙蛮有质感的。这个如果真的是恐龙迷，都会很开心哎。我知道谁适合来这里，赖马一家。对，他们家超多。赖马老师什么时候要画恐龙的绘本？哎，他们的恐龙真的是很细腻的那种。这种都不便宜哎。想要跟龙一起睡觉吗？与暴龙共鸣，其实进来就有种凉爽感。对啊，真的觉得就在那森林。你看他那边还有哦，什么？你看他用骨头，其实有一个细节在里面。我来看一下 view。我觉得这里真的很有迪士尼饭店的感觉，就是很度假。看过去就是绿绿的、蓝蓝的，很舒服。对，然后跟一些有点欧式的建筑，就觉得自己在国外。就是 view 还不错、啊。我要睡在木头里面。你是在石头上，对不对？你就在石头上。都好冷，我喜欢来这里。你喜欢来这里哦？看，这是衣柜，我小朋友的浴袍。我觉得真的很吸引，你看。怎么样？你看这个是这种灯哎，它的主题就是非常一致，浴室，我非常期待看浴室。哎，这个是侏罗纪哦。对啊，侏罗纪哦。嗯、浴室有个超大的浴缸哎。哎，有点深哎。很厉害哎，这个我们全家人在里面是非常 OK 的。哦，小王子哎。小朋友是小王子的洗发跟洗澡。我觉得如果你比较喜欢那种就户外感啊探险风，其实这里真的蛮不错的，设计很统一，看得出蛮多小细节的、那一排恐龙很厉害。其实就跟恐龙房的格局是一样，但是就是完全不同的感觉。用的沙发在蓝骨头，然后就感觉又更宽敞一些、这好趣哦，感觉要来杯啤酒、而且重点是这里有二楼，是一个观景台吗？就是看赛车的那种观景台。加油加油加油，我亮起来，真的很用心。真的这个椅子就是赛车椅、很好坐哎、这应该是躺在椅上了的车。这个感觉有种在美国的 feel， 因为它有很多那种就是美国公路那种牌子，然后车牌也是在美国。其实你一打开门进来，你就开始觉得有听到很多那种的声音，这样是不好睡。
斗。是彭颖的房间。是彭颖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取而代之的只是有两个人。最喜欢的是恐龙房，包覆性最强，整个的整体会让人觉得真的进入另外一个空间。但是我觉得最舒服的是飞行房，那连天空它都有点淡蓝色，就会让人觉得你好像睡在空中，睡在这边你会整个觉得心胸很开阔，像平常侠子。这一间进来就真的有种宁静的感觉。对，以上呢就是三个房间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公主房，追加一间料想的心愿。哇塞哇塞，这个真的哇塞。红泡泡是有质感的，因为其实我蛮害怕那种 low low 的，但是这里其实很舒服。爸爸可以接受的吗？可以，我是可以接受。少女心喷发。好，所以呢，总共开了四间房间。你最喜欢哪一间呢？